罗马书第16章，我对恁推荐咱的姊妹菲比，伊是建设你教会的执事，请恁照信徒的本分，因为主的缘故，甲伊接待。伊有甚物需要，请恁甲伊帮赞。伊一直热心帮赞真侪人，包含我本身。请替我家伫基督耶稣的同工伯基拉甲阿古拉请安，因捌为着我冒性命的危险，毋拿我，连所有外邦的教会嘛拢要甲因感谢，嘛甲伫因兜得组织的教会请安。请替我请安我所听的以拜尼陀，伊是亚细亚头一个归信基督的人，嘛请安为着恁受真侪劳苦的玛利亚。佮甲我的亲族，甲我做伙管家的安多尼古，甲尤尼亚请安。因伫使徒中是有名望的人，比我较大声归信基督。请替我请安主来我所听的安必利，请安伫基督内面的同工尼巴罗，甲我所听的士大古，请安伫基督经过考验的阿比利。甲阿里多布家内的人请安，甲我的亲族希罗天请安，甲那基索家内信主的人请安。请替我请安，为着主受真侪劳苦的托菲那甲托富萨，甲所听的比色请安。伊捌为着主劳苦工作，请安伫主所竞选的老夫甲伊的老母，伊的老母嘛是我的老母。甲阿顺基图、弗利干、赫米、巴罗巴、赫马，以及甲因做伙的兄弟姊妹请安。甲菲罗古、甲尤利亚、尼尼亚，甲伊的姊妹，甲俄林巴，以及甲因做伙的正信徒请安。恁着用圣洁的衫针互相请安。基督的正教会拢甲恁请安。兄弟姊妹，我苦劝恁，着小心提防遐制造分裂，互恁犯罪，违背恁所领受的教示遐的人，因为这款人毋是做奴仆，得服侍咱的主基督，是得顾家己的腹肚，用花言口语诱惑老实人的心。因为恁的顺服，众人已经拢知，所以我为着恁欢喜。我爱恁对好事着巧，对歹事着戆。赐平安的上帝，真紧就会将撒旦打碎，互伊屈服伫恁骹下。愿咱的主耶稣的恩惠甲恁同在。我的同工提摩太，以及我的亲族路求、亚顺、索西巴德，甲恁请安。我特提。就是这张批的代笔人，伫主内甲恁请安。接待我甲全教会的加油，甲恁请安。本市的过价长以拉多甲咱的兄弟决土嘛，甲恁请安。愿荣光归乎上帝，伊会当照我所传的福音，就是宣扬耶稣基督，来坚固恁的信心。这个福音是万古以来所隐密的奥妙，但已经照永活上帝的命令，通过众先知一切显明出来，要互万民信来顺叹。愿荣光通过耶稣基督，归伫独一全智的上帝，直到永远。阿门。